昨夜的酒喝得有点多，朋友忽然问我你快不快乐，我摇头苦笑什么都没说，又喝光一瓶酒，没在乎溢出的泡沫，总在人海里惊慌失措，也曾问过自己活着为什么，恩和怨交错，理不清脉络，也许命运本就如此，又能如何？哦，可能这就是生活，太多心事都在心里藏着，男人的肩膀背负的太